韩流的强劲威力呢，眼下已经不仅啊局限于是韩剧和音乐的领域了，其实在电影方面也是一样。凭借电影啊《假如爱有天意》而被人熟知的韩国著名影星孙艺珍呢，日前就宣布参演自己从影以来的第一部中韩合作的电影，而男主角猜猜是谁？就是你们非常熟悉的大人哥陈柏霖了。我们的记者呢，这两天也是受邀来到了拍摄现场，看看这对中韩组合能碰出怎样的火花来。来看看，早上十点，一身浅色休闲服的陈柏霖率先出现在镜头里，只是头发上固定发型的发卡清晰可见。大人哥估计刚起床没多久吧。另外一边，韩国女星孙艺珍倒在干练皮衣的包裹下显得精神许多。据悉，这是两人在电影当中的第一场对手戏。而由于此前陈柏霖和孙艺珍没有合作过，当他们走向车中准备拍摄车里的戏份的时候，难免有些生疏。你看一边的孙艺珍照镜子整理妆容，一边的陈柏霖只能够专注发呆喽。随后，当他们各自换了一身衣服，准备出现在媒体发布会的时候，情况也没有好转。陈柏霖和同组演员乔振宇同行，把穿了一件玫红色上衣的孙艺珍落在了身后。要知道，一个是韩国青龙奖、大中奖和白想艺术奖的三料影后，一个是颇有人气的文艺小生，都是实力派的两人，看起来却丝毫没有火花。好在两人的距离在发布会进行到一半的时候被拉近了。由于发布会现场靠海，海风太大，以至于孙艺珍的发型被吹得支离破碎。一边的陈柏霖见状忍不住笑场，这让孙艺珍也忍不住跟着笑了出来。不过到了合影环节，当孙艺珍的头发再度被风吹得乱七八糟的时候，陈柏霖则表现出了绅士的一面，又是提议两人换位置，又是掌控大局，自然也就收获了孙艺珍的满满好评。见状，陈柏霖自然也得礼尚往来一番。已经精通五种语言的陈柏霖透露，为了取悦孙艺珍，自己将会努力学习第六种语言。可以大家一起出去吃个饭啊！我是正在很努力的学韩文中呢。娱乐新天地韩国济州岛采访报道。